社区长辈专心地听着台上讲师分享如何分辨真假消息的方法，并踊跃举手回答问题。中嘉北建有线电视深耕在地回馈社区，并透过在11月25号开办媒体试读及拍摄课程，期望要提升长辈辨别真假消息的能力。北建呢是在地的媒体，那么在资讯媒体爆炸的时代，我想我们媒体更是义不容辞哦。那今天来这边那个新埔社区有两个主要的活动，第一个就是教导我们的里民怎么样辨识假新闻，那第二个呢，我们也希望透过这样的聚会教导大家怎么利用现代的科技，拿起手机就可以自己做新闻或者拍影片。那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尤其在有线电视的平台上，我们还有一个公用频道，那我们也希望能够提升这个里民们的这个媒体素养以及这个媒体识读的能力。随着网际网络的普及，人与人之间的交流也更为密切，社区长辈平时除了参加里内的关怀据点联系感情外，同时还会透过通讯软体与朋友们交流。而中嘉北建有线电视所举办的媒体识读课程，也让新埔社区的长辈了解一要二不原则的重要性。今天北建来教我们一要二不原则，让我们知道假讯息要求证，然后不要随便转发。像刚刚课堂上老师提到，就是说我们先查证这件事情是不是属实，那如果说它是属实的事情，当然我们再告知我们的亲朋好友，这样是比较适当的。那如果说查证了之后呢，它只是一个谣言而已，那当然我们就谣言要止于智者。谢谢北建有线电视来到我们新埔里新埔社区为我们社区的长者来介绍这个手机如何防止诈骗的部分。现在诈骗集团真的是很多哈，所以能到社区来做这个防止诈骗的部分。中嘉北建有线电视透过走进桃园区新埔社区举办媒体试读及拍摄课程，并借由有奖征答，不仅要宣导要查证、不轻信及不转传的一要二不原则，同时也借此让长辈在资讯化的时代可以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记者王志军台报道。